人你是上局的吗？龙人你是上局的吗？不是，不是，是不是你知道啊？上局有个龙人坑你了，问一下是不是？主人白痴他妈熬赢他妈优势都打出来了他妈的，玩个龙人他妈看来什么了他妈，对面又没支援他妈的傻，我操一眼女他妈的这就叫人白烂把他妈有优势玩个傻胖的人，兄弟。是也得说不是了，这下我就知道龙人肯定坑他了。我要烟牌。谁跟你说是啊？皮肤都得给你换一个那种，有皮肤换，只能皮肤多换几个。你上吧，输了吧？肯定啊，兄弟，他妈上去大顺风了，给你们打野压死了，他妈压他1500多块钱。要骂，要找上局龙人骂。死人一样，我今天也必须喝一把好吧。无敌，打掉！下一位你们的男人是韩信大王兄弟。